亲爱的朋友，你好，欢迎来到我们希望之书的训练影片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介绍的是这一本75个故事。那今天我们特别要注重的主题是在于后面，你会发现它有非常多的图案。每一个圣经故事呢，都是能够帮助孩子去记忆，而且每一个连在一起的故事，它们都是有相关联的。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呢？因为它就是要连到最后神的国度、神的救恩以及神的计划。那这30几个故事呢，每一个小小的圈圈里面呢，都会有一些的动作。这些动作是为了帮助孩子们能够更容易的去记住，如何的记住这些动作之后，他也能够熟记故事里面的内容，而且能够将这些内容能够分享给他身边的朋友。通常我们一个老师在讲故事的时候，我们会希望老师的表情非常的丰富。如果我们今天在讲故事，甚至是在比动作的时候，老师的表情永远都是这样子，不会有小朋友喜欢的啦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们要做成一个非常好玩、生动的儿童事工的话，你的表情非常的重要，你的肢体非常的重要啊！所以各位老师，接下来呢，在这33个故事里面，这些动作，请你一定要非常的夸张，让这些孩子能够更容易的记住哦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学第一个动作，叫做神创造6天，非常好。怎么做呢？首先呢，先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胸前，比出一个地球的样子。然后呢，神创造，你就转它2圈，不要转过头哦，转2圈。然后神创造完是创造几天呢？6天。6天怎么比？6天就比这样子。6天非常好，因为神看这些都是好的，所以最后比一个赞。所以呢，我们来复习一下，第一个叫做神创造6天，非常好。记住了吗？好，再来第二个要讲什么？讲到罪被分开，那怎么比呢？罪就好像2个交结的东西扣在一起分不开，但是因为神的救恩，罪被分开了，所以罪被分开呢，就是这样子分开，罪被分开，然后救主的承诺怎么比呢？你就把你的手好像握住自己的另外一只手一样，就好像你在跟自己握手一样。所以第2天第2个故事就是罪被分开，然后救主的承诺，这是第2个动作。再来第3个图片叫做诺亚、洪水以及彩虹。诺亚，你一想到诺亚，你会想到什么呢？猜对了吧？没错，就是船，不是那个啵啵叫的声音，而是船。船长什么样子呢？船你当然也可以比成是这样子，但是就有一点太小了，所以船呢，我们是比这样子，一个大的方舟，很大的方舟。OK， 这就是挪亚。然后洪水呢，怎么样才会有洪水呢？洪水当然不是从石头里面就蹦出来呀，所以洪水就是天上降下雨，洪水。再来最后一个是彩虹，彩虹怎么比呢？彩虹是什么形状呢？不要跟我说彩虹是正方形，不是，彩虹是一个拱门的样子，所以呢，彩虹就比一个拱门的样子。这是第3个图案，复习一次哦。挪亚、洪水、彩虹，这样记住了吗？再来第4个我们讲到了巴别塔，哇，所有的人们都希望可以盖一个塔，能够盖到天上去，能够看到万能的天神啊！可是应该如何来表达这个动作呢？巴别塔，把你的双手比出2个拳头，然后就好像盖房子一样，这样子往上盖哦。第一个巴别塔就这样往上盖上去。然后呢，巴别塔，你还记得那个故事讲什么吗？上帝为了让他们每一个人这个事情不能成就，所以呢，上帝就给他们不同的语言。不同的语言怎么比呢？把你的右手跟你的左手就好像是变成你的讲话的工具，所以不同的语言就叫做这样比，可以吗？所以呢，第4个故事就是巴别塔，不同的语言。我们来复习一次哦，巴别塔，然后不同的语言。干嘛一直看我？好，再来第5个故事。第5个故事讲到的是亚伯拉罕。我们一想到亚伯拉罕，就会想到天上很多的星星，所以呢，亚伯拉罕的代表动作就是很多的星星。所以一讲到亚伯拉罕的时候呢，要有很多的星星，以及以撒。以撒长什么样子呢？我们要讲的是以撒小时候的故事，所以以撒呢就是一个小 baby 的样子，这样抱着他，
哎，要记住看着它，你不要这样子甩着就咻就甩出去了，千万不要这样子。所以呢，以撒就是像这样子一个小婴儿的样子。所以第5个故事，亚伯拉罕和以撒。再来第6个故事，就是雅各以及12个支派。雅各怎么比呢？如果你讲到雅各，你一定会想到雅各跟天使摔跤，结果他哪里受伤了？大腿受伤了。大腿受伤其实有一点点难表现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用你的屁股，先把你的手伸出来，你的一个食指伸出来，然后呢，摸着你的屁股，点它一下，这个就是雅各。再来是什么呢？12个支派，就把你的手比一个10，然后闪一下，12，这就是12个支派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讲到第7个图案。第7个图案是什么呢？也就是约瑟以及埃及。一想到约瑟，你会想到什么呢？没错，就是他的彩衣。所以约瑟呢，我们要做的动作就是把他的彩衣这样子披上去，这就是代表着约瑟。埃及代表什么呢？埃及就是他们被绑到埃及去，所以好像奴隶一样，有2只手被铐在这边，被带走的感觉。所以这就是第7个故事，约瑟、埃及。再来第8个故事，讲到的是能力、400年以及奴隶。到底这些希伯来人他们怎么样在埃及生存呢？但是又看到上帝的能力。所以第1个能力怎么比？就好像你秀 muscle 一样。再来400年，400年把你的手伸出一个10，然后闪4次，1、2、3、4，这就是400年。奴隶跟刚刚的埃及一样，就像是这样子，奴隶。所以呢，我们来复习一下这一课，就是能力，然后400年，奴隶。好，再来下一个第9个，就是讲到摩西。第9个，我们讲到摩西和燃烧的荆棘、法老王以及10灾。这听起来有一点长，不过怎么比呢？燃烧的荆棘，先把你的手放在这个样子，好像一个碗弓一样。现在请你想象一下，它是火在烧，就像是这样子。所以呢，第1个摩西和燃烧的荆棘就是这样子。摩西和燃烧的荆棘，法老王，一想到法老王，你想到他的表情是什么样子？法老王的表情应该是非常的凶狠的吧？所以呢，一想到法老王呢，先把你的双手叉腰，然后呢，把你的脸比出一个非常丑的脸，非常生气的脸。这个时候，你可以让你的小孩子发挥一些创意，或者是很生气，气死人了，类似这样子的表情。再来10灾，就是比一个10就可以了。好，这就是第9个故事，摩西和燃烧的荆棘，法老王，10灾。第10个故事我们要讲到的是让我的百姓走。英文常常听到这句话叫做 Let my people go。接下来你就要把你的双手放在你的嘴巴，所以说 Let my people go。你当然要讲中文也可以啊，让我的百姓走。所以这是第10个。第11个故事呢，讲到的是红海。圣经故事大家都记得，红海被分开。所以呢，第11个图案呢就是这样，红海分开。再来第12个故事，第12个故事讲到的是十诫。十诫它就是拿着2个法宝，所以呢，十诫呢，记住把你的双手合十，好像打气功一样，双手合十，然后推出去，这个就是十诫。不要十诫这样子分开哦，它不是4分5裂的十诫，它是之后才变这样，一开始不是这样子的。所以十诫就是这样子。第13个故事，13个故事是讲什么呢？约书亚及应许之地。约书亚怎么比呢？就好像你拿一支笔的样子，然后指出去。但是当然你不用拿这个笔了，你要发给每一个孩子笔，你需要很多的笔。所以呢，就假装好像拿一支笔，约书亚。然后应许之地呢，你要指着远方，你可以指这样子，或者是你也可以指这个样子，把它指出去，好吗？所以约书亚应许之地，这是第13个故事。第14个故事讲到的是审判，扫罗以及大卫。审判怎么比呢？审判就是把你的手握一个拳头，另外一只手放在
打开变成一个手掌，然后敲下去，这个就是审判。审判扫罗是什么呢？扫罗是个王，所以呢，你就要在他的头上戴一个王冠，扫罗，好吗？那你不要比这样，你也不要比这样，这样是兔子，好不好？所以扫罗呢是长这个样子，一个皇冠的样子。扫罗是好王还是坏王？坏王啊！所以扫罗坏王。再来大卫，一样也是个王。大卫他是个好王，所以呢，第14个讲到的是审判，扫罗坏王，大卫好王。再来第15个故事是讲到所罗门以及圣殿。所罗门也是个王，所以非常简单，一样。所罗门圣殿，我们来复习一次哦。所罗门王圣殿。好，再来第16个讲到的是预言被掳。预言呢，要先把你的手放在你的嘴巴旁边，然后呢这样子推出去，推，这个就是预言。被掳就像前面的埃及以及奴隶一样，被掳。好，再来第17个图案，以斯帖。以斯帖也是一个皇后，所以以斯帖呢，我们也是一样戴一个王冠。以斯帖是个祷告的人，所以以斯帖祷告，眼睛要闭起来哦，祷告。然后呢，人们得拯救，人们得拯救，得拯救一定非常的开心，所以人们得拯救就是人们得拯救。这个时候你可以让你的孩子发挥创意，可以这样也可以，或者是你要开心也可以。所以我们来复习一次以斯帖祷告，人们得拯救。好，再来第18个讲到的是耶利米以及城墙。耶利米的城墙怎么比呢？非常简单，就好像把你的双手把它连接在一起，连接在一起之后呢，由下往上推上去，这个就是耶利米城墙。我们来复习一次哦，耶利米城墙，这样可以吗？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学第19个故事。第19个图案是什么呢？神的应许以及耶稣的降生。我们来到新约了，你有没有发现一下就到新约啦？你有没有跟上啊？所以呢，第19个故事讲到的是神的应许，把你的双手合十，像是握手掌一样啊。神的应许，耶稣降生。耶稣降生是一个小 baby 的样子。你要耶稣一降生的时候就这样子，不是的，这样他怎么出来啊？所以耶稣降生的时候是这样子，像一个小 baby 的样子。复习一次哦，神的应许，耶稣降生，记住要看着他。再来第20个故事是完全的神。完全的神非常的简单，就把你的双手食指指出来，往上看就可以了。这就是完全的神。再来第21个故事是完全的人。完全的人怎么比呢？非常的简单，把你的双手比大拇指指着自己，就是完全的人。记住了，完全的人。22个故事是12个门徒。12个门徒很简单，双手比出10，闪一次，10+2就是12个门徒，所以12个门徒是12个门徒。再来第23个故事是医治。医治怎么比呢？我们采取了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故事，就是瞎眼被看见。所以医治呢，先把你的双手盖在你的眼睛上面。医治，你一讲到医治的时候，就把它打开。打开的瞬间，你的眼睛要张开，你不要打开的时候还这样，这样就不是医治了。所以医治。好，再来第24个故事是喂饱人5饼2鱼的故事。5饼2鱼最重要的是什么？5饼2鱼嘛，废话。那5饼2鱼呢？你要想象一下，你的手上有一个香喷喷的面包。所以呢，喂饱人你要怎么做呢？把面包想象一下哦，好像是法国面包一样，把它剥开，这就是喂饱人。所以第24个故事是喂饱人。第25个故事是赶鬼。赶鬼怎么比呢？把你的手指出一个食指，然后出去，就是这样子，赶鬼。再来第26个故事是平静风浪。
平静风浪呢？耶稣非常的厉害，他用嘴巴就可以平静风浪。所以呢，耶稣叫风浪，嘘，不要说话。所以呢，平静风浪呢，就是把你的手放在嘴巴前面，比一个嘘的样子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出声，嘘。27个故事讲到宗教的领袖，宗教领袖的脸看起来都非常的讨厌。所以呢，你先把你的手放在胸前，然后呢，宗教领袖的脸要非常非常的不好看。另外呢，也有讲到犹大要背叛，犹大背叛的话怎么办呢？所以一开始你先比宗教领袖完，犹大背叛，就这样子转过去就可以了，非常简单吧？我们来复习一次哦。宗教领袖，犹大背叛。第28个故事讲到的是耶稣被钉十字架。耶稣被钉十字架非常的简单，你就只要比出一个十字架的样子就可以了。你被钉在十字架的样子。第29个故事讲到的是3天之后复活，所以呢，第3天复活就有点难了。复活呢要有点像是刚刚睡醒的样子，被拉起来复活。复活之后呢，关系就恢复了。我们来复习一次哦。第3天复活，关系恢复。第30个故事讲到的是40天，而且上天堂。耶稣回到这个世界上40天的之久，然后回到天上去了。所以40天一样，把双手比出一个10，然后闪4次，1、2、3、4，这就是40天。天堂怎么比呢？你一定很想去天堂，对不对？当然，我不是说现在要去天堂。天堂怎么比呢？天堂呢，就是双手比一个拳头，然后天堂，耶！所以呢，你可以让你的孩子做非常好玩的动作，耶！这样子也可以。我们来复习一次哦。40天，天堂。第31个故事讲到的是耶稣升到天上去之后呢，圣灵来到我们的生命里面，圣灵降临。圣灵降临怎么比呢？先比一个右手握出一个拳头，然后从你的右上方贴到你的心上面，这就是圣灵降临。好，我们再复习一次哦，圣灵降临。再来第32个故事，讲到的是好消息被传开了。好消息被传开，你可以像是闪星星一样子，到处都在发光啊！我们要为耶稣做光做盐啊！所以呢，第32个故事就是好消息被传开。33个故事讲到的是信徒们，信徒们是谁呢？就是你，就是信徒。信徒们呢，因为心里面你有平安，你有耶稣的救恩，所以信徒们把你的手放在你的心上。信徒们他们都渴望能够上到天堂，所以呢，信徒们，天堂，或者是你也可以天堂。这样子你有学会了吗？如果你对我们的机构有兴趣的话呢，欢迎去参阅我们的网站，我们有 Facebook， 还有部落格，还有 YouTube。都可以从里面找到我们很多的资料哦。所以呢，你只要去网络上下载或者是订阅分享，完全不用钱。如果你有更好的见证，可以来告诉我们。那我们下次见喽。